6月11日凌晨，伊能静在自己微博发长文怒怼直男癌。她写道：女人生孩子不是来给你提高国家生育率的，提高生育率是男女两方的责任。你能在各方面好好爱他爱孩子，他就有勇气继续生。要提高生育率，麻烦提高你做男人的品质，并表示最后这个直男癌，女人不是来给你家生孩子的道具，女人是爱上了你才来跟你有爱的结晶。女性不是工具，生儿育女是双方的责任。要想国家未来好，你当个有责任、有爱心、能教养出善良、有品格的孩子的父亲。如果都是好孩子、好家庭，国家一定会好。网友纷纷表示绝对支持，直男癌太可怕了，静姐不要搭理他们，这种人太多了。三观超正的伊能静姐姐。伊能静在2014年邂逅小她10岁的内地男演员秦昊，终于得到了终身幸福。婚后的两人恩爱甜蜜，非常让人羡慕。